日，谢霆锋晒出一张帅照，并配文 "She sounds great on her own"， 疑似力挺王菲。照片中，谢霆锋戴着墨镜，手持雪茄，趴在桌子上，帅气十足。网友也纷纷表示，用自己的帅照支持女友，霆锋帅炸了，终于找到自拍的正确姿势了。12月30日的王菲《幻乐》一场演唱会，谢霆锋虽然没有到场，但是在家用 VR 观看了王菲的演唱会。对于演唱会上王菲的表现评价不一，大多粉丝激动表示演唱会十分超值，全场点赞。而很多观看直播的观众则点出王菲走音、气息不稳等问题。霆锋帅照一发文力挺王菲，让人感到男友力 max。